Hello， 大家好，这里是扭转乾坤，一个通往马股大门的频道。阅股无数，通晓股市里的点点滴滴，就从这里开始。上一支影片，小编我为大家分享了一家即将在创业板块 Ace Market 上市的公司 AutoCount， 而这家公司是受到政府政策改变而突围的黑马。有兴趣的朋友们记得回去观看哦。那开始前，喜欢我们影片的朋友们记得订阅、点赞，并把这一支影片分享出去哦。想要加入我们的朋友们，可以查看影片下方，就在这里加入我们，为你们实时更新。那今天小编我要和大家分享的这一家公司，其实早在看透股市俱乐部就有分享过，而且我们一直都有在跟进这家公司的走势。以目前一令吉的最高点来计算的话，都有着超过20%的涨幅。也在这里恭喜我们的学员们，我们的看透股市俱乐部会与大家分享马股大小时事以及分析报告。有兴趣加入的朋友们，记得到评论区点击连接联系我们哦。那回到来这一家未来前景非常具有潜力的上市公司，并且有望随着电动汽车的趋势成长，而且也与大马政党马华有所关联。因为马华的投资公司华人控股曾经是这一家公司的主要股东之一，但是在近期的3月17日脱售了1288万股后，就不再是主要股东。不过仍然持有着3468万股，相等于4.61%。而这家公司就是 Pekka Group Berhad。那首先我们也先来了解他们的公司的背景以及业务。那 Pekka 是主要从事制造、分销和安装汽车的座椅套，以及为多个细分市场供应皮革裁片，分别是原设备生产商 OEM、更换设备制造商 REM 和交付前检测 PDI 这3个市场。那至今为止，有不少知名的汽车品牌，例如 Produor、Proton、Mitsubishi、Toyota、Nissan、Honda 等等，都是 Pekka 的客户。此外 ，Pekka 还从事其他相关的业务活动，例如设计、制造、分销和安装车门装饰罩和汽车配件罩，例如方向盘、换挡手把、手刹杆等等。而且 Pekka 也成功获得马来西亚民航局 DCA 的认证，已获得批准提供飞机皮革座椅和零件翻新的服务，甚至也提供制造皮革家具和家具座套的供应。那除了比较熟知的皮革业务之外， Pekka 也凭借着他们现有的工匠和制造专业知识，在2020年涉足了医疗保健领域的个人防护设备 PPE 业务，包括开发、制造和供应口罩、面罩和 PPE 防护装备，并且拥有能生产高质量的机器和洁净式设备。那 Pekka 主要的业务收入都是来自于本地，单大马的收入就占了91%，而亚太地区以及欧洲地区是仅占了3.5% 和3%。至于北美以及其他地区的收入，则是分别各占了1%左右而已。而其中汽车部门一直以来都是收入贡献最大的业务，占了2022年总收入的84%。此外，我们也看到 Pekka 的医疗保健业务目前是拥有着不错的发展成效，贡献了收入的10%，而其他部门像是航空和家具，则只是占了公司的6%收入。那说完了他们的业务，小编我也来为大家跟进他们最新的财务状况。首先 ，Pekka 的业绩是以破纪录的表现来迎接2023年首个季度，而接下来第2个季度也再度获得了佳绩。尽管收入按季下滑了3%，取得53.5个 million 的收入，但是依然属于非常的强劲。而且更重要的是，他们这个季度的盈利是不减反增的。在收入下滑的情况下，盈利按季依然上涨了1%至8.4个 million， 也再度写下了公司盈利的历史新高。而对比去年同期 ，Pekka 这一个季度的收入以及盈利也都分别上涨了18%以及40%。那业绩增长除了归功于多款汽车座套的销量增加之外， Pekka 这一个季度也有着比较低的劳动成本，因为 Pekka 雇佣了长期的劳工来取代成本更高的分包劳工 （subcontract labor）。不但可以节省成本，甚至还能解决劳工短缺的问题。那至于资产方面，也是 Pekka 其中一大亮点。Pekka 是持有着高达96.38个 million 的现金，而他们的借贷加起来也仅有10.92个 million， 也就是说，他们目前是有着85.46个 million 的净现金公司。此外，由于亮眼的盈利表现 ，Pekka 截至这个季度的现金流入是9.6个 million， 与去年同期的10.5个 million 的现金流出相比之下，是拥有了很大的改善。因此 Pekka 可以说是非常强劲的净现金公司。那看完了他们的财务，我们也看看 Pekka 到底
底有哪一些利好以及利空。首先，那就是在今年3月的时候，Pega通过了子公司 Pega Ladder 以187万令吉现金的方式收购了印尼公司 PT Gemilang Maju Kencana， 简称 GMK 的88%股权，以借此渗透印尼的市场。而 GMK 业务其实也与 Pega 相似，主要是为印尼的汽车工业提供装饰皮革的包覆和座椅套。而这一个收购，小编我认为对于 Pega 来说可是非常关键的，毕竟印尼算是东南亚市场中拥有最高汽车销量的国家，因此通过 GMK 进军印尼市场，相信这将会是 Pega 扩大国际版图的重要引擎。此外 ，Pega 在之前其实就已经申请着欧盟航空安全局 EASA 的认证了，并预计将会在2023年上半年之前获得。而就在4月6日 ，Pega 也不负所望的传来好消息，那就是 Pega 正式获得欧盟航空安全局颁发的 POA C2 生产批准认证，而且 Pega 更是第一家，也是唯一一家获得这一份认证的马来西亚公司。而通过获得这一项认证 ，Pega 也能够包裹、裁剪和缝纫用于飞机座椅套、枕套和扶手套的皮革或织物，并且也能够为所有在欧盟航空安全局注册的飞机提供内饰维修和翻新服务。而且 Pega 的 CEO Mr. Fu 也表示，凭借着这一个认证，他们的飞机内饰产品也能够获得更好的定价和利润，甚至还高于他们目前所生产的普通汽车座椅。因此，有了这一个认证后，他们就能够提高公司自身的竞争优势，进一步扩大国际的客户群，并大幅提升未来收入的增长。另外，我们从 Pega 的主要客户当中也看到，像是 Produor、Toyota、Proton 和 Nissan 等等，在2023年已经陆陆续续推出或计划推出新车型，因此有望推动这些品牌的汽车销量，并同时提振 Pega 的订单。不过也要注意的是，马来西亚的车辆销售税豁免将在3月底截止，因此没有了销售税豁免后，可能会影响整体的汽车销量。不过要知道的是，这并不会影响电动汽车，像是本地组装和进口电动汽车的税务豁免，因为他们的期限都分别延迟到了2027年以及2025年。而 Pega 早在2021年时就已经与国际贸易及工业部旗下的大马汽车、机器人和物联网研究院 MARI 达成了协议，一起携手探索汽车制造能力的发展，而其中就包括为外国电动汽车品牌本地化和售后支持。因此，随着越来越多电动汽车品牌引进马来西亚市场后， Pega 也有望从中分到一杯羹。不过在这里也要告诉大家的是，根据江湖传闻， Pega 据说有可能已经从一个大电动汽车品牌手中获得了订单，并为他们提供汽车座椅或电动汽车的零件，甚至有可能成为这一个电动汽车的经销商，把他们引到马来西亚的市场。那如果这个消息属实的话，相信将会成为 Pega 很大的催化剂。那这一家公司叫什么名字呢？滴滴滴滴，懂的都懂。那至于利空方面，小编我刚刚也有提到，2022年 Pega 医疗业务的收入其实贡献是蛮多的，占了总收入的18%。但是有留意 Pega 这几个季度业绩的朋友们，相信也看到 Pega 医疗业务的收入是有着非常明显的下滑。相信原因也不需要我多说，那就是随着 COVID 的缓和，自然而然的医疗装备的需求也会随之下跌。不过 Pega 的核心业务其实依然环绕在汽车部门，尤其是从 Pega 最近几个季度当中，医疗业务的收入基本上只贡献了1点多%的收入，但是 Pega 整体的收入表现却一直屡创新高。因此，如果医疗业务收入未来进一步下滑的话，可见对于 Pega 的影响其实并不大。那在进入总结之前，在这里也要送大家一个福利，那就是如果你是新手，想要开设投资户口，并享有0.05%最低税前，而且享有每年2.35%利息回抽的投资户口和良好服务的话，可以在这支影片留言区的 Pin Comment 了解更多哦。这样一来，也就能节约投资成本，赢在起跑线。那回到总结，随着电动汽车在大马的趋势也越来越普及化，这相信也将使 Pega 从中受益。而 Pega 不单纯只是电动汽车概念股，实际上它的基本面也非常强劲，业绩表现除了屡创佳绩之外，还拥有强劲的现金流。而且由于车辆销售豁免税将在3月截止，许多汽车品牌都赶在截止前完成订单，因此相信 Pega 下一个季度的业绩也会是非常亮眼的。
而且凭着 Pega 与 Mari 的密切合作，加上刚收购的印尼公司以及刚获得的 EASA 认证，都为 Pega 的前景加分了不少。而且展望未来的话 ，Pega 也拥有非常多的计划。他们目前也有计划扩张产能，以便应付未来的订单。因此 ，Pega 早些时候也以845万令吉从 UMW 收购了位于雪兰莪双文丹4.3亿英亩的土地，并预计将在2023年底完工。到时的产能也将能翻一倍，达到每个月生产4万至5万个座位。而最后 ，Pega 的最终目标就是不再只是单单提供皮革座椅的公司，而是成为一家能够组装完整座椅的一级汽车企业，并达到10亿令吉的市值地位。那这也意味着 Pega 的股价需要至少达到1令吉33仙，也就是目前1令吉股价的33%涨幅。那么，荧幕前的你们认为 Pega 有没有机会达到10亿令吉的市值呢？觉得有的，请在留言区打上1；觉得没有机会的，请打上2，并留下您的高见哦。影片的最后也要提醒大家，有些故事用于赞颂，有些用于警戒，自我判断能力很重要，请大家三思而后行。喜欢的朋友们，记得把这一支影片分享给你身边的人一起学习。下期更精彩，请敬请期待。谢谢大家的收看。